对于同类的风景，人们总会不由自主地去比较，尤其是相距较近的地方，比如甘孜州的月亮湖和荷花海。大家好，我是梦游的水，这里是四川省甘孜州的康定市。上个视频讲到，我们从月亮湖徒步到了上面的荷花海，现在镜头中的就是荷花海了，也就是很多网友所说的莲花湖。月亮湖和荷花海这两个高原湖泊同属荷花海国家森林公园，所以难免被很多网友拿来比较。我去这里之前在网上看攻略游记，看得有点一头雾水，因为有人说月亮湖更美更好玩，没必要再费劲去荷花海，也有人说荷花海更美更纯净，虽然上去比较累，但也很值得。后来我想到那句很经典的话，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成年人当然是全都要，所以两个湖我都要好好转一转。事实证明，这两个地方虽然相距不远，且同为高原孩子，但是细细品味的话，气质韵味真的不一样。至于你要问哪个更美，当然是看你自己的审美喜好了。通俗一点说，就是萝卜青菜各有所爱。其实之前网上看到的那些攻略游记也说明了这一点。反正两个湖的正常视角和航拍我都放出来了，大家可以自己对比，看看哪个更喜欢。关于月亮湖更详细的介绍视频，之前我也发过了，没有看过的朋友可以去看一看。虽然这两个湖泊的美无法比较，但好像荷花海的水倒是更为清澈。从肉眼看呢，感觉差不多，都很清，不过从水下拍摄可以看得出有一点区别，可能是来到荷花海的人要比月亮湖少很多的原因吧。当然也可能跟拍摄时间、光线、角度和点位有关，毕竟我只随意拍了两个镜头，比较片面。客观地说呢，月亮湖的水也是非常清澈的，只是荷花海显得更加高冷纯净，二者各有千秋。现在我们准备绕到另一个角度去看一看，要经过湖岸与树林，并不长的一段路，又看到不少有趣的植物。比如这种红色的好像是一种菌类，晃眼一看还以为是谁扔的垃圾，仔细看才发现原来它们是长在地上的。还有这种漂亮的植物，看到它我就莫名觉得有点喜悦的心情，可能因为它有种恣意绽放的姿态吧。还有这种红伞伞白杆杆的菌子，长得挺漂亮的，就像卡通画里的模样，但我不敢动它，不认识的怕有毒，毕竟红伞伞白杆杆那个真的是深入人心。其他还有一些漂亮的小花小野果，让人觉得即使随便走走也是充满乐趣的，这就是大自然的魅力。那现在我们看看这边的湖水，看着又是另外一种颜色。起风了，湖面泛起层层微波，在光的作用下呈现出一种类似于宝石的色泽，但它又是动态的，就像一块流动的宝石，很独特的视觉体验，如梦似幻。如果说月亮湖吸引我的是多种元素，是它整体的温柔静谧，生机勃勃，那么荷花海最吸引我的便是它的湖水，清灵多变而梦幻。我之前在网上查康定荷花海或莲花湖，出来的有些图片却是月亮湖，可见荷花海的确更小众，毕竟来一次还是需要耗费掉不少的时间和体力。我也不知道下次再来是什么时候，但剪这个视频就好像又再次身临其境了。所以分享的意义其实有很多重，其中一重也是为了给自己留下更加美好、更
更加立体生动的回忆。那在这里我也想感谢一些朋友，他们会很真诚地给我提出建议，怎样得到更多人喜欢，吸引更多关注，真的很感谢。只是目前我更多的是想遵循本心去分享，用自己习惯的方式，所以算是有点任性吧。感谢你们对这份任性的包容，不离不弃。当然了，没有任何人和事会一成不变，也许有一天我想要改变了，换一种方式跟大家分享，希望你们能够继续接受我，支持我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儿啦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